来自澎湖关丹的陈彦彤，再次恭祝大家牛年发大财，有钱又有你，乐福乐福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澎湖关丹的萧敬亭，在新的一年里，恭祝大家牛年666，大吉又大利。大家好，我是张嘉伟，在新年里给大家拜年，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面事事顺利。大家健康，大家健康，安安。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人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事事顺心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文山的徐佳颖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平安喜悦。所有的小朋友们，大家新年好，在新的一年里呢，祝你们茁壮成长，健康聪明，也祝所有的大朋友们新年快乐，阖家团圆。值此新春佳节之际，我祝大家阖家欢乐，心想事成。大家过年好，我是值此新春佳节之际，祝大家快快乐乐、健健康康、团团圆圆、红红火火。值此新春佳节之际，我祝大家阖家团圆、心想事成、福星高照。大家好，我是张敬明，在这里祝们新年快乐、心想事成、一帆风顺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大老院美女的李金城，在这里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心想事成。今后还要记得 love love you。大家好，我是俊怡，在这个地方祝朋友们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全家幸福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星辰的马欣怡，在这里呢，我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顺利行运。希望在这新的一年里，大家能越来越好，希望疫情也能早点结束。值此春节之际，丫在这里给您拜年了，祝各位身体健康，阖家幸福，心想事成。大家好，我是洪金亮，祝大家都有一个越来越快乐、越来越幸福。大家好，我是江苏林志轩，我来自沙拉越美女，在这里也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心想事成，今年你最牛啊！我是李志祥，来自济南丹，再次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朱海玉。新年到了，祝大家新年好运常相伴，一路长虹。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！在这里祝大家新年新气象，迎接新春如意。我是蔡雨轩，我今年9岁，来自沙捞越美女，在这里恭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吉祥如意。我是新月，在新的一年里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心想事成。新春新气象，新年新收获，恭喜发财，好运到来。大家好，我是蔡俊阳，今年11岁，在这里我恭祝大家恭喜发财，新年快乐，步步高升，吉祥如意。